宝宝，今天我们要学的是走位 Plus。宝宝，上次我们讲了走位，但是有很多宝宝跟我讲，他总是会走出人机步，所以今天我就来教宝宝3种避免走出人机步的办法。首先，第一点，如果说宝宝你走位总是会像我视频里的这样，老是走出人机步的话，那么就很有可能是因为自己没有拉满机跑，亦或是总是横向拉轮盘。宝宝，我们要解决这个问题的话非常简单，我们可以将设置界面中的冲刺灵敏度调到50%左右，然后去多多练习45度斜拉轮盘走位，避免出现这种横向拉轮盘的情况。宝宝，我们在练习的时候也可以加上切混枪的动作，因为走出人机步的第2种情况就是人物在混蛋的时候也会出现人机步。这种人机步的话，在战斗过程中是非常致命的，因为这个时候我们既不可以开枪，而且还会走得很慢。所以说，宝宝，我们在练习的时候也可以加上切混枪的动作。当我们启动一把枪快没子弹的时候，一定要立即切混出另一把枪，尽量避免出现这种空弹匣的情况。这就是宝宝，你看一些高手在打架的时候总是来回的切混枪，就是因为这个。其次是宝宝，我们也可以将声音设置中低弹量音效打开，这样的话我们每次枪械快没子弹的时候就可以提前预知了。宝宝，你学会了这个过后，我再教你第3种。宝宝，我们会发现每当我们人物在腰射结束过后，都会有一顿僵直的动作，这个僵直的动作我们都会叫它后摇人机步。这个后摇人机步会非常影响宝宝我们平时走位的手感。宝宝，我们要解决这个问题的话也十分简单，我们可以在每次腰射完结束过后点击一下开镜键就可以了，我们通常叫这种办法为闪镜。宝宝，你在练习的时候可以将开火模式切换成单发，等熟悉了过后再将开火模式切换成全自动进行练习。宝宝也可以将我上面说的3种办法结合到一起。当宝宝你可以熟练的掌握这3种走位技巧过后，以后就再也不会走出人机步了。宝宝要想走位变得好的话，一定要多多练习啊。